你不说话，你不说，好像木头。家人们，你们都是是我的不是娘家你人们啊！觉得我像木头人吗？觉得阿乐像木头人的扣波音，觉得不是阿乐不像木头人的扣波二，好不好？家人们，对，直播间家人们，你你们们觉得觉阿乐得。像木头人的扣波音，我看一下有多少人觉得阿乐像木头人。家人们要吓死我！这么多人觉得你像木头人，哎呀，这个赛尼克还刷屏呢。哎，家人们，你们为什么觉得阿乐像木头人？家人们，你们可以给个理由吗？家人们，你们为什么觉得阿乐像木头人？欢迎新进来的家人们，家人们没有给阿乐点关注的可以关注一下，或者在这个小黄心上面。西瓜阿姨都说不像木头人了，你们看。但是你看那么多人说你像木头人，你看，平安吉庆也觉得像，光辉岁月也觉得像，这么多人觉得像，平安一生也觉得像木头人要动一动，天都快黑了。让我动一下啊！不是木头人，那你就光说话不动。家人们没有给阿乐点关注的可以关注一下阿乐，然后你们没有预约直播的可以，哎呀，我都口吃了。你们没有预约直播的可以预约一下下方直播哟，家人们，下方直播预约了吗？家人们预约了没有？家人们，阿乐挺害羞的嘛，对，阿乐就是挺腼腆的。家人们，晨晨都表白了，阿豆都说快出去吧，你在那个谁出去呀？晨晨出去还是阿乐出去呀？欢迎家人们，欢迎新进来的家人们。家人们没有给阿乐点关注的，可以关注一下阿乐。家人们，赞赞不要停，33万了，我们要点到35万的家人们。家人们可以在这个小黄心上面给阿乐亮个粉丝灯牌，好不好？预约下方直播哟，家人们，爱你们，爱你们。木头人出去，家人们，你们再说阿乐都不说话了，家人们。阿乐好可爱，对，阿乐好可爱。阿乐不怎么会表达想说的话，我说不如。对，阿乐是个暖男，对，挺细心的一个男孩。不想看到木头人，晨晨终于露面了，谢谢家人们一直以来对阿乐的支持。老实人，对，阿乐很老实的。家人们，我们赞赞不要停，好不好？家人们，欢迎新进来的家人们，家人们没有给阿乐点关注的，可以给阿乐关注一下。阿乐加入，阿乐，你说句话嘛！你不要因为他们说你是木头人，你真的觉得自己是木头人了。嗯，我不说话了，叔叔阿姨们，我不说话了。家人们，你们觉得阿乐说不说话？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说话了，你们都说我。赛尼克，你真的是带节奏到我。木头人表白天。嫁给阿乐吧。怎么表白呀？我向谁表白呀？你们哎，真是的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说了。谁表白？家人们，家人们，阿乐问跟谁表白？家人们，扣字吧，家人们，家人们扣字，扣字，扣字，让阿乐看到好不好？家人们，木头人不说好可爱，晨晨这么漂亮，阿乐都不敢说喜欢晨晨。没有没有，晨晨不漂亮的，不漂亮。晨晨正脸出镜一下，好的好的好的，家人们，晨晨说话好听，谢谢松林叔叔还是阿姨。欢迎新进直播间的家人们，家人们没有给阿乐点关注的可以关注一下阿乐，然后我们预约可以预约一下下方直播，还有这个小黄心上面可以给阿乐亮个粉丝灯牌呀什么的，家人们支持一下阿乐好不好？分享一波直播间，家人们，我们让更多人支持的阿乐，关注的阿乐好不好？家人们，美女晚上好，叔叔阿姨哥哥姐姐晚上好，这个阿乐好帅，好像我们一个兄弟，对，阿乐现实更帅，现实上更帅。欢迎新进来的家人们，没有给阿乐点关注的可以关注一下阿乐，好漂亮，谢谢家人们，谢谢家人们。阿乐，我问你怎么表白哟？这边书上都哎，我头都要裂开了，你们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表白了啊！这么长时间才见到晨晨，真的很漂亮。谢谢一帆风顺，美女你比阿乐大几岁？我比阿乐大3岁，阿乐22岁，晨晨已经25了，快奔30了。晨晨，永远支持阿乐，谢谢家人们对阿乐的支持，家人们谢谢。
晨晨好漂亮，谢谢青春在明天，谢谢家人们，谢谢。就是刚还没有露镜头的时候，我就是心里面想，要是我露镜头了，家人们肯定会觉得哦，晨晨长得好丑什么的。然后刚刚不是露镜头了吗？然后公屏上全部都是好漂亮，好漂亮。虽然不知道是真的漂亮还是假的漂亮，但是家人们还是这样，就是打，就是说漂亮漂亮的时候，还是给晨晨一点心理安慰了的，家人们。这是我今天我让你早表白哇！晨晨多高？1.7米左右。因为我爱你们哟、哦。哎呀，看他会爱你们了，家人们，晨晨会就阿乐会爱你们了，家人们。对。晨晨多高？晨1.7米左右，1.71米，1.7米。他1.7米几啊？快一米七，差不多快1.5米了。什么1米？我说错了。好可爱，家人们，你们觉得阿乐可不可爱？他先说的是1.7米的，后面说快1米，他说快1.5米了。他说，哎呀，阿乐的耳环看不见了，我没戴耳环啊，叔大爷，我没戴耳环。峰哥都哈哈哈了，家人们。晨晨可能有1.65米，我刚才说错了，晨晨不止1.65米，1.7米，家人们。真漂亮，晨晨眼睛挺好看的，谢谢晨青姐。越长越矮了，不是啊，树上面我刚才我说。对，这个描述的不错。一时嘴快，我说错了。越长越矮，我都懵了，家人们。他先说是，晨晨挺高的，1.77米，后面说，晨晨快到1.5米了，家人们，你们听到了没有，家人们？木头人，哎呦。对，阿乐刚刚说错了，对，我刚才说错了，树上面。阿乐，你看这个塞尼克说的，木头人爱我们干啥？阿乐已经爱说爱你们了，不是说让我跟你们表白吗？叔叔阿姨们，晨晨和阿乐谁高？这个不知道，应该是你们觉得我们谁高啊？你比我高一点吧，应该。阿乐如果不喜欢你，来温州我娶你吧。真的吗？真的吗？扭扭扭扭扭扭，听到了，对，笑死了。木头人爱晨晨，谢谢谢谢我的娘家人，家人们，你们以后就是我的娘家人了，家人们，我的娘家人。晨晨有1.5米，没有，晨晨不止1.5米啊，晨晨1.7米啊，哈、嗯。我刚刚说快了，说错了，叔叔们。家人们，你们有没有听到阿乐说晨晨1.5米，有没有听到？站起来比一下谁高。直播叔啊，你们那么多是那么多人都想看我表白吗？是不是啊，叔叔阿姨，你们是不是想看我表白？木头人，你不表白，那我来表白。木头人爱不爱晨晨？家人们，你们给大家取的外号木头人吗？你们说的我头都要炸了。阿乐多高？阿乐比我高吧，应该对不对？阿乐应该没有看过，不怎么关注。阿乐应该比我高。看好阿乐，大家直播间，叔叔，你们如果想看我直播的，看我表白的话，就把赞再点到50万，我就表白了。不是，对，点不到我就不说话了，叔叔阿妹你们。家人们，欢迎新进来的家人们。家人们没有给阿乐点关注的，可以关注一下阿乐。然后我们也可以预约一下，这个下面的直播。对，你如果你们把赞再点到50万的话，我就表白了，好不好？回个画木头人。就塞尼克大哥怎么了？塞尼克大哥，阿乐都怕你了。欢迎新进来的家人们，家人们可以给阿乐亮个粉丝灯牌，就是这个小黄心里面。对，你们没分享直播的，分享一下直播间好不好？对，家人们赞不要停，50万哦，50万，家人们50万。哎呀，他点不到了。怎么点不到？我娘家人可厉害了，家人们一起给个力，点到50万好不好？我的娘家人倍儿牛的好不好？你不表白的话，那我就晨晨，你不要。你喜不喜欢晨晨？哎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说。哎呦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说这个山尼克大哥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说了，好不好？正能量，对。哎呀，你们帮阿乐分享一下直播间好不好？哎哎、差点摔了，家人们。家人们吃饭了没有？家人们，你们有没有好好吃饭？我的娘家人，你们有没有好好吃饭啊？对，如果你们
真的能把赞赞点到50万的话，我马上就把宝宝你们说想是让我干嘛家人们我就干嘛，你们有没有好好吃饭啊好好家人们吃了好家人们要好好吃饭哦，你们答应过我要好好吃饭的家人们就大胆说，但是哎，你们也知道我嘴比较笨啊。晨晨真漂亮，谢谢小美女，手指头抽筋也点到行，只要你点到50万，你说什么你怎么说我就怎么做好不好叔阿妹，只要你们点到50万，你们怎么说我就怎么做，都听你们的。好，然后你们也分享一下直播间好不好，让更多的人来看阿乐直播，要一起帮忙点赞，大家分享一波直播间好不好，我们让更多的人关注到阿乐，让更多的人认识到阿乐好不好。哎呀你再不说我真哎呀大声说出来。欢迎直播间的家人，木头说话算数，对我肯定说话算数啊，叔叔阿姨你们放心，直播间有那么多人在现场，我肯定说话算数。你们家人们，你们可以录屏啊，你们，对你们点赞现在34万了，还差16万，如果你们能点到的话，你们说什么我就怎么做。我的娘，家人很给力的好不好？家人们是不是？我们一起点到50万好不好？我来表白我晨晨，这个峰哥，峰哥你来表白吧，好不好？然后你们没分享直播的，分享一下直播好不好？今天520的日子是最好表白的，是不是100%都会？不要刷礼物啊，家人们不要送礼物、啊，不用刷礼物啊，对，你们陪伴着阿乐，我们俩已经很开心了，家人们。对，不用刷礼物的，家人们。哇，欢迎刚进来直播间的叔阿姨们，欢迎你们，不用刷礼物啊。不用刷礼物，你们支持阿乐的就给阿乐点点关注点点赞就行了好不好，表白就真的这么能家人们34了，我们给你的叔叔阿姨们娘家人加油，你们也知道阿乐是什么样的人知道对吧，啊有些那、要看你们帅哥美女们点赞点到50万，我的娘家人给你的加油加油，娘家人50万，对你们可以分享捧一下朋友圈，他们说更多的人来帮你们。点到50万会怎么样了？点到50万干嘛？家人们，赛尼克要干嘛的？赛尼克点到50万说干嘛的？对，赛尼克说干嘛就干嘛。我听直播间叔叔阿姨们的。直播间这么多人要和阿乐抢晨晨的，阿乐快点把阿姨都听着。阿乐阿姨，你们如果你们点赞点到50万的话，我就听你们的，你们说什么我就说什么，是什么？晨晨是好女孩，谢谢明仔。谢谢家人们，娘家人娘家人娘家人，好了我带你向晨晨表白，晨晨我爱你我也爱你莲花百合，娘家人们娘家人们，我们一起大家一起对你们可以分享一下直播间、啊、反正我们让阿乐做好准备对不对，反正我们娘家人可是别说50万了，100万我们都有可能点得到了对不对家人们、家人们点点点点点，谢谢谢谢。点到50万，阿乐说要表白，那娘家人快点快点。放心啊，家人们点赞吧，家人们。现在才34万，如果你们说真的能点到50万的话，你们说什么我就是什么。你们家人们家人们快点，家人们我都着急了，家人们，我就靠你们了，家人们。阿乐爱晨晨，真的假的？叔叔阿姨，你们没分享一下直播间的分享一下好不好？一个月还好一点啊，就是他痛。欢迎进来，欢迎新进来的家人们，家人们没有给阿乐点关注的可以给阿乐关注一下，然后这上面有一个小黄心，你们也可以给阿乐亮个粉丝灯牌支持一下阿乐。他说我对对，然后你们没分享朋友圈的分享一下直播间好不好，把直播间分享一下让更多的人来看直播好不好，欢迎刚刚进来直播间的好不好。晨晨你好漂亮，谢谢谢谢家人们，谢谢。欢迎新进来的家人们。对，陈姐现在在我旁边。35了家人们，35了，我的娘家人35了。你阿乐先表吧。我们先让阿乐做好准备对不对家人们、我已经在期待了家人们。点不到50万的放心吧。家人们阿乐说我们点不到50万家人们。
长期看阿的视频总看不到陈小姐。你 Hello Hello 你好，致远顺风你好你好。哇，叔叔 M 现在53万，你们不要叫阿乐人和对，阿乐还是个小孩子呢。叔叔 M 感谢支持啊，所以你们说不用刷礼物的，你们刚欢迎刚刚进来直播间，算阿乐找了晨晨一辈子幸福，看好阿乐，谢谢谢谢啊！欢迎新进来的家人们，家人们没有给阿乐点关注的可以关注一下阿乐，然后这上面有个小黄心，也可以亮个粉丝灯牌。然后我们说好了点赞到50万，然后阿乐就听你们话的好不好？你们分享一下直播间好不好，家人们分享一下直播间，我们让更多的人关注到阿乐，让更多的人认识阿乐好不好，家人们。我一直在按小红心，家人们欢迎进来，欢迎进来，家人们欢迎，欢迎家人们进来，欢迎家人们。没有分享直播的分享一波直播间好不好，我们让更多的人认识的阿乐，让更多的人支持的阿乐好不好，家人们。嘿，阿乐有对还没有啊，没有。好幸运终于看到晨晨姐的，谢谢谢谢家人们，谢谢家人们。阿乐人实在，对对，他很实在。欢迎新进来的家人们，家人们没有给阿乐点关注的可以关注一下阿乐，家人们。对，欢迎刚刚进来直播间的数量，欢迎大家进入直播间啊。直播间里的人，我们一起，大家一起分享一波直播间好不好，分享一波直播间，让更多的人关注到阿乐，然后让更多的人支持阿乐好不好。分享直播间的人扣个一好不好，家人们扣个一，我看一下有多少家人分享的直播间好不好。晨晨好美啊，我好喜欢晨晨，谢谢年华百合，我也很喜欢你们家人，我的娘家人，你们都是一一年华百合分享了，还有没有分享的，张军也分享了，还有没有分享的，只有两个人吗，家人们，家人们我们一起分享一波直播间好不好。谢谢陈清姐分享，晨晨貌美心善，谢谢谢谢希望，家人们我们一起分享一波直播间好不好，然后我们把赞赞点到50，然后阿乐说你们让他干嘛他就干嘛好不好，分享的时间没有你是不是忙着点赞呢，赛尼克，家人们分享一波直播间哦，家人们没有给阿乐点关注的可以关注一下阿乐好不好，新进来的家人们没有给阿乐点关注的可以关注一下阿乐好不好，我们大家一起分享一波直播间好不好，家人们。对妹妹加油加油，50万，36万了，家人们36万了，快破40万了，家人们。我们娘家人给给你好不好，一直点，不用一直点，就要一直点，家人们家人们就要一直点，看嘛，阿乐就是怕我们点到了50万对不对，家人们，他刚刚还说我们点不到50万，我的娘家人很给力的，家人们我们一起点到50万好不好。乐乐是晨晨女朋友，什么乐乐是晨晨女朋友欢迎新进来的家人们，家人们没有关注没有分享直播的可以给阿乐分享一波直播，就是让更多的人认识到阿乐，让更多的人支持阿乐好不好。木头人你也准备怎么样，真的你快点准备好吧，我们快快。